我曾被无数的冷风吹透我胸口，我曾被遥远的梦逼着我仰望星空，我曾被无数的嘲讽让我放弃我的音乐梦，我曾被无数的黄土淹没我的澎湃汹涌，这个电线它接不了电了啊，然后外面下雨了，大队不是来叫咱们吗？给咱安排这个房子嘛，是不是？这个电线我就给您接到这个大队里面啊，这个电扇，然后这个是给您交电费的啊，啊，拿着吧，对呀，你们拿着吧，拿着吧。